听说水果16美版可以改卡了 ，SIM 卡测试神器非它莫属。TS01 作为一款 SIM 卡测试仪，它能够快速测试 SIM 卡以及 SIM 卡座故障。沃尔逊时尚的家族式设计风格引领行业潮流。机身采用复合材料，内部 PCB 以及精髓的工艺和创新的艺术性凝聚了电路设计的精粹，确保了性能的卓越。精致小巧的机身尺寸可以轻巧放入口袋或包中随身携带。内置500毫安的锂电池，超强的持续能力，支持最高连续工作12小时。机身通体仅1颗按键，无任何繁琐操作。SIM 卡检测：当 TS01 关机时，手机开机或主板开机，通过 TS01 呼吸灯直接反馈测试结果。采用行业领先的机插机用方式，无需拆机即可实现 SIM 卡座检测。手机关机状态或拆机单板状态，通过 TS01 可以直接对设备2级体测试。0.84英寸 OLED 高清显示屏，提供精准采集数据信息，异常数据通过屏幕白框警示及时反馈，确保检测多样与便捷。设备支持市面上所有电子产品 SIM 卡座小版定制，满足每位客户的个性化需求。TS01 SIM 卡测试仪正式上市。